真的。大牛，你这个墙太长了，我投降了。嘿嘿，我这个是 WM 八百斤。嘿嘿，哎，大牛，要不咱去找乐乐玩去吧？乖。哎，哥哥，董董那边上哪里？俺去找乐乐玩去了，你是不是？还有小青。哎呀，等一会儿再去吧，我想玩这个游戏，恁俩能不能陪我玩？游戏？你看我自己做的。这个是啥游戏？这个？哎呀，董董，你看你熬的。这个是牛角气。牛角气？你也会玩，大牛？我虽然叫大牛，但是我不会玩这牛角气。你咋玩的？一头牛连个农夫，农夫把这个牛堵到角落里边，农夫就赢了。哦，简单。卡了，等等。乖，你当农夫还是当牛啊？我当然当牛了，嘿，我是大牛。乖，哥哥，在玩之前先定一个惩罚吧。惩罚？那乖。要不这样吧，谁输了谁学牛角。乖，学牛。开始。乖，哥哥，你是大牛，你先走。哼，我先走是吧？啪。哥哥，不带你这样玩的，你咋叫我的农夫给我撞走了？哎。不带撞吗？那我是牛嘞，咋能撞不过他？肯定那牛的力气特别大，再撞一次。你听，哥哥，这有规则的，不能撞，你只能走，一步一步的走。那好吧。嘿嘿。你们这样玩不带罚，太慢了。啊，对，在规定时间内才算赢。走了，我就算你赢。走。啊？还放啥路吗？没时间了，快！大牛，快往前跑哎！跑！哥哥，你这头牛肯定是跑不掉的。谁说的？嘿！还往前压你！啊！冲！哎！哎！这！这！到角落了。啊，没地方走了。大牛，这不还有一步了吗？拿这个。董董，你不是不会吗？还搁这瞎指挥。嘿，出来了，时间到。嘿嘿，咋那块时间可都到了，我还没堵住这个大牛嘞。嘿嘿，小丽，你输了。学牛吧。学就学，谁怕谁。嘿，学牛叫，学牛跑。知道了，我的大牛。小李，你这是猪叫。哎，一点都不像牛。不是让叫嘞，牛咋叫嘞？啊哦！哎呀，这个也不像。看我的妹妹。哎，妹儿。